好，大家好，为大家展示是阿鲁品这个 TDA 7587R 高阶的卡带主机。那我们已经改装成这个蓝牙音乐主机为大家展示这个蓝牙的音色。那上面这一台 iPhone 手机我们已经连接上蓝牙了哈。那全车都是 BMW 的原车配备。那我们直接展示这音色哈。他来听我的演唱会，在17岁的初恋第一次约会，男孩为了她特意排队，半年的积蓄买了门票一对。我唱得他心醉，我唱得他心碎，3年的感情，一封信就要收回。他记得月台汽笛声声在催，播我的歌陪着人。我们看这个字幕整个同步性都对得非常的齐那我们现在测试这个加油门有没有这个浪声好，油门上来。好，第二次。好，整个都非常的干净好，展示到这边谢谢各位的观赏。